美南国际电视频道15.3热门美食厨艺节目《美食美课》14号录制第20集，由金山日本料理店 Kaneyama 的寿司师傅 George 带来2道爽口开胃生鱼片，日式海鲜沙拉和炙尾鱼生鱼片。精彩内容全在下周一晚间7点半到8点半播出，敬请准时收看。夏季天气炎热，容易影响食欲。为让观众胃口大开，特地邀请金山日本料理店师傅 George 带来清爽无负担的生鱼片料理，用精致的食材制作出真正日式原产料的海鲜沙拉和鸠惠鱼生鱼片。精通日本菜的主持人翁大嘴也在一旁解说，观众一饱眼福之余，也可以轻易学会2道生鱼片轻食。日式海鲜沙拉做法简单，主要是严选新鲜食材。这次选用的是惠鱼、鲑鱼和白惠鱼、虾、蟹肉棒等，将生鱼片切块，与新鲜水果和蔬菜一起凉拌，加点2汤匙海盐、柠檬和橄榄油。George 说，海鲜可综合沙拉口感，再挤上一些柠檬，让沙拉口感升级，爽口不腻。翁大嘴说，日餐以简便出名，讲究是用原材料显现出食物鲜味，最后搅拌均匀，摆盘即可。另一道菜鸠惠鱼生鱼片是店内人气招牌菜，用新鲜生鱼片搭配营养价值相当高的洛梨做装饰，用特制辣油调味，比起一般的清淡生鱼片料理口味偏辣，适合爱吃辣的观众，但也因为特殊辣口感让料理较够味。录影当天刚好是美南国际贸易中心 ITC 1个月一次的商业午宴，吸引不少政商名流出席。美南新闻董事长与 ITC 主席李卫华介绍该日式餐馆料理，大家轮流品尝美食，让在场嘉宾赞不绝口。金山日本料理店提供正宗日式生鱼片和寿司，营业时间为1周7天，周一至周日上午11点半至晚间10点，地址为9527 West Hammer Road Houston Texas 77063，电话713-784-5168。